转载自百家号作者，速速聊体育。在我国乒乓球发展的过程中，其实一直都处于世界比较顶尖的地位，而且在过去的很多大型赛事中，我国运动员凭借着他们优秀的技能拿到项目的冠军。其实众多优秀运动员之所以能够取得优秀的成绩，他们所接受的培养有关，特别是这些运动员在参赛的过程中，主教练也发挥着很重要的作用。在我国国乒的主教练中，出现了多位优秀的主教练，他们凭借着非常丰富的经验，总是能够带领球队拿下一场又一场的胜利。刘国梁就是其中一个，他曾经担任国乒教练，并且带领这支球队曾多次站到冠军席上。然而这位优秀的主教练却在去年的时候意外的卸任，不再担任乒乓球队的主教练。他的离开让众多球迷非常不解，甚至有球迷表示，这样的优秀教练离开之后，对国乒的影响肯定是很大的。事实证明，这位主教练的离开确实让国乒的有很大的损失。在前不久中国国乒经历的国际乒联赛中，在日本和韩国这两场公开赛的比赛中就遭遇了溃败。尽管事后国乒队在澳大利亚的公开赛中重新获得男女单打冠军，但是也让人们意识到，曾经带领球队多次胜利的他离开确实让国乒队受到很大的影响。不仅如此，就有消息称这位优秀主教练深夜发文，让他此生不会再接近国乒，顿时让很多球迷更加的惋惜。不过最新出来的消息，我们可以看到我国的体育总局刚刚其实已经发布了这样一个非常重要的通知，那就是对第二届的国际奥委会终身教练候选公布的名单，刘国梁便列在其中。在这样的一份名单被列出来之后，很多球迷其实都非常兴奋，因为他成功入选，对于国乒队来说绝对是一件大好的事情。这位优秀主教练离开球队之后，其实让整个球队也正在遭遇着极大的危机。在之前的比赛中，身为乒协副主席的刘国梁通过电话指挥作战，也充分说明了他对整个球队的影响力。